各位单车志的读者，大家好，我是健美乐单车的小钟。相信各位在骑乘的过程之中，或多或少都会遇到传动系统发出噪音的问题。那该如何去做检修跟判断呢？那我们今天会带各位来做一次浏览。传动系统发出噪音，首先我们要排除可能的地方。首先我们会先从与身体接触最频繁的坐垫先开始找起。好，那我们会用扭力扳手去做测试，看它有没有做锁紧的动作。那紧接着我们来进行坐管束的锁紧确认。好，因为它在承受体重的同时，它有可能会发出噪音。水壶架等配件也是很容易因为震动而松脱，那我们也是应该要去用工具做一个确认。紧接着是踏板的部分，踏板是我们踩踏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零件，好，那也是最主要的噪音来源。那我们就用6角扳手来做一个锁紧的确认。大指盘的部分是踩踏系统里面一个很重要的媒介，那它在旋转的过程之中也有可能会发出噪音。那一样的，我们是使用扭力扳手来做个检测的动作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到链条的部分，链条在传动的过程之中，也会发出一些晃动跟噪音。那我们会使用链条张力量测器去进行链条张力的判断。那新的链条呢是0.25到0.5%，那如果超过0.75到1的话，那就代表链条已经磨耗严重，需要马上做更换。那如果链条过于干涉，也很容易会发出噪音，所以别忘记了要润滑你的链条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传动系统的异音检修的部分。以在车子为例，它有许多的地方都发出了声音，那链条也过于干涉，这些都是可能会发出噪音的。如果你已经排除了这些问题，那就剩下 BB 跟飞轮的部分。那我们会建议你可以寻求专业的店家进行协助。